求你了，抢走了我们就没命活了！祖父，我们中计了！ 说，你们大营在哪儿？宋墨，你以为你抓住我就能找到大营吗？我们东域人是不会屈服的。是南山、同州、激浪、战水、山岛、湄洲、飞鱼岛，还是洲岛？是洲岛。宋墨，你是渣，不会得逞的。多亏少帅技高一筹，这个该死的运粮官迟迟不到，差点把咱们饿死。多亏了少帅引蛇出洞，不明骗来海匪，别说了，才能果腹。别说了，跪下。少帅，我弟初来乍到，不知道运粮官便是少帅的父亲殷国公，请少帅恕罪。喝了那么多天，哪有不气的？我也来气。想骂就骂，我听不见。还好没误了大帅的计划，杀了5船海匪，也能交差了。 5船怎么够？定国军听令，在。所有人抓紧吃食，半刻钟后换上海匪衣服，直奔洲岛，为保福亭百姓们10年太平。此战，我们要青史留名，保家卫国，青史留名，保家卫国，青史留名。 是定国军！定国军回来了！定国军回来了！快来！定国军回来了！快来！定国军回来了！定国军回来了！这打赢了吗？赢了！洲岛大捷，这海面一净，领手里的货就值钱了。哥，好威风啊！ 大惊小怪，这有什么？以后还有更威风的呢！卢征，俘虏的妇孺让兵部派人送回东域，军中敢凌虐稚童、奸淫妇女的，一律军法处置。是。恭贺少帅，少帅奇袭洲岛的消息已传到军营去了，国公也到了，父亲到了。 加倍村，亚良延误，是我军途中遇匪，为民除害，何罪之有？放开我！放开我！大帅，他毕竟是殷国公，是您亲妹夫呀。都听着，宋宜春贻误军机在先，口出狂言在后，依军法加鞭30，行刑。 是，敢！我是朝平公爵，累世功勋，没有正事，你们谁敢动我？大帅，
雁塔。大帅，宋墨幸不辱命，快起来！粮草不济，多亏你以身作饵，才瓦解了东域兵力。好样的，记你大功！大帅，少帅不止歼灭了匪船10艘，还借敌船攻下了那周岛，海匪最后一个岛屿也不存在了。10数年戍边靖海的大业，终于成了。好！好！好！你呀，粮血本来就不足，兵力也不够，你小子不要命了？哼！正因为军粮稍迟，我儿才有背水一战之勇。雁塔，好好劝劝你舅舅，为父不愿同他嫁。荒唐！军中唯有铁律，哪来的父子？轻重不分，贪功剿匪，整整延误了10日。若不是燕唐抢占先机，此战必败。你还有脸在这说话？把鞭子拿来，本帅要亲自行刑。你敢？你看我敢不敢？大帅，殷国公确有延误之罪，可末将眼睁睁看着年迈之父受刑，也是不孝之罪。30军变，不死也惨。我没错。恳请大帅，念在周岛大捷的份上，准宋墨替父受过，不违军法，一拳忠孝。请大帅开恩！请大帅开恩！请大帅开恩！好个忠孝两全！那就如你所愿，加你10军鞭。可夫，父，得罪了。走。虎子犬夫，糊涂！忍着点啊！你说说你啊，就你那几船兵，也敢去攻打周岛？你这是不要命，胡来！兵法云：投之亡地而后存，置死地而后生，哀兵必生也。舅舅教的。你小子别跟我扯什么兵法。我人虽然没在战场上，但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的心思。你奇袭周岛，就是想替你那个爹求情免罪。如今你自己都看见了，值吗？让你打你还真打呀？啊？我让他打的。军中无戏言，不就40鞭子吗？我为父带过，也容不得半点虚假。都出去吧。是。舅舅，值不值他都是我父亲，我娘还有汉弟，都在等他回家呢。这也怪我，我当年就不应该答应把惠孙嫁给他。这话不对。爹娘不成亲，哪来的我？没有我，谁来陪舅舅戍边靖海？那不无聊死了。我现在就感觉跟拔完火罐子一样，浑身舒爽。现在爽不爽？爽不爽？英国公把鹰走了。
边灯，烧边香，苍生保佑，庄上粮食丰收满仓，守固安素赚得金银满箩筐。佃农耕地是靠天吃饭，晴雨难测，所以才要求风调雨顺。经商治产事在人为，表姐与其求神仙，不如多犒劳犒劳我。这个不能乱说啊！行海出船，当然也要靠天意了。苍生，别跟寿姑计较。若是你有空的话，还是要保佑我们，多给我们添财添禄。我猜今年海匪将彻底扫平，春夏2季海贸大发其财，我定为你添财添禄。寿姑既是料事如神的女诸葛，那你有没有猜到？咦，表姐，好啊，那我又猜到了，表姐今年也找不到上门女婿了。你真敢说啊！哎，表姐，大喜事！我有大喜事！素，你们要干什么？你们要干什么？啊！你别闹！别闹！完了，这是什么啊？钱。哎，结果没猜到是银票，1000两一张，还有那么多张，整个北直隶都没有几个这么阔的。去年囤的茶叶、丝绸、瓷器全都溢价了，多亏赵姐姐早占先机。我爹说，这个月的商船订单翻了10番，以后啊会更赚。安素，你回去叮嘱一下苗叔苗婶，把现在已经有的货物卖完了，就把船卖了。咱们另觅商机。啊，寿姑，你认真的？对啊，咱们在福亭生意扎根扎得早，已是一省船王。这个海面上以后所有航道都将打通，那时候不是更赚钱吗？京师成平24年了，定国军境海已经快成了，海匪肃清，海贸再无阻碍，必成暴利。下至福亭地方，上至户部，焉能不监管家父？这生意怕是不好做了。就算地方官要捞油水，这生意也不至于不做吧？现在脱身是不是太早了？还是说昭姐姐从陈先生那儿听到什么消息？没有，只是拾剑而买，虽贵已贱；拾贵而卖，虽贱已贵。大家都知道这生意好做，那就赚不到钱了。信我的吧。听不懂，但我只知一个理儿。若是你成了真定首富，你那个继母，还有那个定下娃娃亲的济宁侯，一定流着哈喇子打送。四小姐，京城的周嬷嬷来了。唉，得，小人说不得，一说就来找麻烦。这过节的家宴我早就推了，眼下又来请，我今日有远房亲戚来，没工夫演母慈子孝。哎呦，老夫人，您说的这是哪儿的话呀？难得五爷和七爷都在，那佳节团聚嘛，能在一起总是好的呀。实不相瞒，七爷前几日啊得了风寒，思女心切呀。拿爹当由头，我若不去，便是不孝了。哎呦，四小姐怎么能这么想呢？那夫人为了迎四小姐，亲自准备了一大桌子菜呢。她做的菜，那还能吃吗？就是啊，别是不安好心，想趁机在菜里下毒吧？我才不信。这是说的哪的话呀？也好。啊，寿姑，你要去啊？祖母，难得爹还记得我这个女儿，我想去。那我们陪昭姐姐一起去，想必那府上也不差我们这几碗饭吧？也行，京城离真定不过半日的路程。周嬷嬷，哎，那你就照顾好我这几个孙女。那是自然。来一场。
孩儿的枪法的确是精进了不少啊，怕是没少累你母亲吧？这是什么话？许久不使枪了，如今啊，活动活动身子骨也好。哥，你回来了。燕堂，燕堂，母亲，哎，这是从海匪那儿缴来的短刀，送你了。谢谢哥。听说周岛一战你伤得不轻，都伤到哪里了？快让娘看看。孩儿无事。这一路颠簸，身体哪受得住啊？一进门就炫耀你的大捷是吗？他受伤有他舅舅照料，也轮不到我们。能不能别再跟我哥斗气了，让孩子们笑话？别理他。是不是许久都没尝过母亲的手艺了？你先歇一歇，今天啊，我亲自下厨，待会儿一家人吃顿团圆饭。好，我给娘打下手。好。下去吧。你舅舅好手段，800里加急军情，说我失之延误儿子立功，才免受了鞭刑。如今满朝皆知啊，我这个父亲还得仗着我这个好儿子，仗他蒋梅孙高抬贵手。哼，这是报捷的军报，不是弹劾信。大捷之喜，3两笔捎带此事，陛下才不至于深究父亲之过。我为民剿匪有错吗？要不是你愿意受鞭，到了陛下面前，我还有的话说。眼下可好，陛下贬我去管南城的兵马司，儿子立功，老子被贬，让你压我一头，你还觉得那蒋梅孙是好心？父亲，这……你还知道我是你父亲吗？这么多年了，你守在福亭回家不过3、5次，陛下圣旨称赞，说你有他蒋梅孙的风骨。我倒是糊涂了，你到底是谁的儿子？哼！在前面吗？那个小老虎啊。好。喜欢吗？你到底是谁的儿子？国公爷自世子幼时起，便万分严苛，恭候之家，规矩是多了些。我今日才明白，离家这些年，父母弟弟才如家人一般亲昵无间。我赶回来，反倒搅了他们的温馨。我一个人走走，别跟着了。今天呢，我给大伙儿表演的这个皮影戏目，叫《招式录》。说我不是英国公世子，是不是对大家都好？
来京城了，这边过节好热闹，好多傩戏面具啊！再不走，怕是要迟到了。几位姑娘，怎么在这儿就下车了？五爷跟七爷还等着呢，快上车吧！快！撤！几位姑娘，我去通知五爷跟七爷。四小姐，陈世元、刘学珍、庞坤白，请的都是一些朝廷新贵的子弟。知己知彼，有备无患。来了这么多外男，哎呦，这么多小哥哥，早知道好好捯饬捯饬。来的都是武伯的学生，显贵门第。果然是省千宴，我们这装束的确失礼。姐姐，姐姐，你怎么来了？您妹妹好气派。母亲知命罢了，殊不知今日姐姐也会来。今儿外人多，先到我屋里给姐姐们换身衣裳吧。走，昭姐儿，你总算到了，老爷和五哥都在等你呢。明儿，姐姐到了怎么也不通报一声？跟我来吧，这边。老爷，昭姐他们到了。是，不错，都是年轻有为。寿姑，府上宴请，宾客皆是有头有脸的人物，你来迟已经是失礼了，竟然还这身装扮，跟明儿站在一起，倒像是个下人。寿姑是随祖母，正气大方也好。哎，这都怪我，没有提前跟姑娘们把话说清楚。我这就带他们下去捯饬捯饬。来，武伯请见谅，我和姐妹们身着素衣，并非存心怠慢，只是衣着奢华，实在不妥。何有此说？自去年起，四方天灾不断，又多战事。年初皇上皇后自检珠玉丝绸的用度，号召百官不可铺张浪费。如今听闻武伯即将升任礼部堂官，升迁的明旨尚未下达，便高调铺张，只怕会惹朝敌编排。这确实如此，这一点我倒是疏忽了。这节庆里，连平头百姓都会穿得鲜艳，就是为了图个吉利。怎么昭姐儿又扯到国家大事去了？能在官家闺秀中听到如此敦本务实之语，着实罕见。谁呀？不愧是四小姐。吴公子，别来无恙啊！吴阁老可安好？祖父一向安好。乌善代祖父提前恭贺窦五爷、窦七爷。多谢。吴公子，把灯踩车了，里边请。夫人，带明姐换身行头。乌首府的独孙乌善，也未曾听闻你跟乌府有交情啊。我这个继母最善交际了。况且王行仪是乌善的作诗，这场家宴，他应该就是羽箭。要在我和窦明之间选一个做靶心。哎呀，真换灯笼啊！陈先生，你真是神了，连酒席过半会有人出来换灯笼，你都知道。彩灯既换，证明四小姐等安然无恙，甚至还胜了一筹。娘，我们走吧。明儿，我问你。方才你在门口和那窦昭拉拉扯扯的在做什么？啊，我不过就是与姐姐叙叙旧。她不曾把你当做妹妹，你可倒好，上赶着认人家做姐姐。娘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好，否则我费那么大劲把乌公子请来做什么？
可是女儿对乌公子……住口！选夫择婿，你的意愿是最不要紧的。那乌公子出身高门，人又善良上进，是夫婿的不二人选。哎呀，你刚及笄，风华正茂，今晚啊，可一定要给娘争口气，知道吗？是，走吧。叔姑，方才谈论朝政时局，只是掩饰。衣着朴素，是因为母亲的忌日将至。不知父亲是否还记得？我当然记得。你看这玉兰树，平日里都是我亲自照料，今年花开得特别好。花会重开，人却不能再重来。今日过节或升迁都只是由头。父亲和武伯父是想趁机让乌阁老的长孙和其他外宾看看窦家的女儿们吧。你武伯父也是替你的婚事操心嘛。矮人一头，供人挑拣，难道要我和五妹妹争着朝人孔雀开屏不成？长辈都是好意，你别往坏处想。昔日武伯父非要让父亲纳王应选，就是为了倚靠王家。如今他已经从通政司知事一路做到了礼部堂官了，他还需要小辈的亲事去帮他攀附乌家吗？窦昭，你诋毁长辈太过了。自古儿女婚事都是父母做主，我有逼迫过你吗？你是没有逼迫过我，但你也没有教养过我，就这样清清爽爽，互不干扰，挺好。父亲的厚望还是寄托在五妹妹身上吧。待她出嫁，我为她添嫁妆。五小姐弱柳扶风，我见犹怜，可惜看着不似好生养的。五小姐是人乌公子的，你就别想了。要想找窦家做靠山，就得挑人家里拖成筐底成，干着尾的，就像赵家那个。那还不如娶四小姐，哎，至少富得流油啊。四小姐我可定下了啊，你就娶苗小姐好了。虽然家底差了点，不过胜在好拿捏。君子3戒之于始，诸君如今站在豆腐檐下，这般龌龊议事，平日读的圣贤道理，都读到哪里去了？你就听我的，就选那苗姑娘准没错，听我的。我觉得还是五小姐。哎呀，什么东西这是？一股子馊味儿。哎，这是工部特制的量语器，供各方州县测语防灾用的，不可妄动。明儿到了。周红花来了，我们是不是做好绿叶就找？对，装聋作哑，专心吃饭喝酒。好，这个我赞成。诸位，咱们在此有幸一聚，大家别客气啊！来，谢谢。诸君都是饱学之士，我有个建议，诸君出对子，请我几个丫头来对。假若侥幸谁对得好，饮酒一杯。好啊，好，这个好，是好。既是窦公发话，能让我等见识闺中文采，也是幸事。好啊，那就由乌公子先来。傍墙起柳巷，水墨长堤，牛羊路窄，疑无地。好啊，德真文才，不输翰林啊。
吴妹妹，你就这么想。窦明对出来了。心外是桃源，云冥小径，鸡犬临开，别有天。妙极呀，堪称绝配呀！谢吴公子提领。吴哥，看看这对账。吴小姐出尽了风头，这王映雪应该开心坏了吧？怎么还一直对着没完了？对啊，守国，她呀，一直都是这样。四小姐才识过人，怎么这会儿一字不出？窦昭江也长大，不善文墨。四小姐说笑了，此宴小姐们才是主人，不如换四小姐出对子。守国，你是不是不想写？不想写，我帮你写啊。那黄头小儿北园放牧，看羊看牛看星星。哎，我能对出来。黑衣老贼夜半偷袭，要搂要抱要嘴亲。无耻之徒！胡闹！看这笔记，是赵家小姐的手笔吧？赵思好歹也是2榜进士，你是她的独女，竟然如此粗鄙荒唐！韩公子，你倒是对她好啊，要不老夫给你做个媒，你做赵家的上门女婿得了。谁让他给我做赘婿啊？是晚辈失言了。他以为是昭姐写的，所以才帮着解围的。玩笑话而已嘛。赵小姐上联不正，下联自然歪。她的父母远在滇南，无人教养，常年与商贾之流混迹乡野，难免疏于诗书啊。我放你的狗屁！好了好了，若依诸君所言，我也自幼无爹娘教养，操持剑业，混迹乡野。窦昭，正好，我想出了一个上联。啊，师傅！他怎么过来了？窦昭，这是南袭，你怎么跑出来了？羞不羞？窦昭，诸位公子堂而皇之的议论女子婚嫁，他们不觉得羞，我怕什么？此撒善唯有青楼女子与有才士子可用。刘学珍，刘公子，听说你6次科考6次落选，你倒是用这撒善，怎么不见得你有一丝才情？四小姐身为女子，如此说话，实在不妥。陈世元，陈公子，听说你家买卖赔了本，祖宅都卖掉了，正缺份嫁妆，补亏空吧？说我久不在京城，怎会认得？易得薄情郎，难求无价宝。虚情何苦，托锦书。我最看不惯你们这些无才无德、趋炎附势之徒，略识几个大字就自视清高，议论贬损女子，把婚嫁当作货架上的物品般评点算计。我们是匡底城，烂这尾，你们又是什么苍蝇臭虫？放肆！
在外客面前举止失仪，大放厥词，成何体统？不愧是赵姐姐。吴公子，见笑了。窦四小姐这脸真挚直率，颇有几分讽刺的幽默。我倒觉得并无什么不妥啊，只是这下联确实不好对。小女言行粗鄙，不配与诸君同席，这就下去思过。同去，同去。随他们去吧。四小姐会被欺负吗？高门贵院，需审时度势。锋芒毕露，未必是好事。就看四小姐藏不藏得住。藏得住，我们还要等半炷香。陈先生说话总是令人费解。若藏不住又如何？赵姐姐，等等。出来了。赵姐姐，你别生气了。我没生气，跟那些人生气犯不上。四小姐，当真没有生气？我是有点生气了。我知道陈先生让我来的目的是想让我藏一藏风，但这也不全是坏事。官宦之家娶妻，最看重德行敬顺。到时候把我这恶女悍女的名声打出去，正好给济宁侯府退亲的借口，省得他们老是逼我成亲。赵姐姐就一点不在乎名声和婚嫁吗？女人不靠男人也可以活得很好啊。嫁人为妻，要替他照料双亲，操心仕途，打点家务，还要照料妾室和庶子。若是付出真心，难保要像我娘那般。我还是很想遇见所爱，结婚生子的。可能是因为从小爹娘不在身边，一直都很想有个家。如姐姐，你觉得？我现在就去论死那帮没教养的！看是我年纪大粗鄙没人要，现在就让他们看看我赵张良真正表姐的一面。表姐，坐。表姐，那些都是瞎眼心盲的人，他们瞧不见你的好。就是，要不是我父亲非要招赘婿，我早就嫁出去了，对吧？好了好了，他喝多了，我先送他回去啊。走。我闷得慌，正好去街上走走。行，那你早点回来。走这边。楚楚，你再陪我喝点。喝。小姐，有尾巴跟着。姑娘，看看吧。你回趟豆腐，取些银票过来。行，都听小姐的。慢走啊。哟，客官，新出的《罗山记》，师母一儿开堂审父，一世飘零，恩怨交错，父情难断呐。雅间还有席位呢，您里边请。茶水小食都有，一应俱全。请。当初让季建明来田庄，就是给寿姑相看相看。这季小哥哥和寿姑天天死会，定是动心了。赵姐姐，
你们发展到哪一步啦？小心！今日烈马行天涯。